大家好，今天我要看的就是最放玩具杯的冰，一周最爱玩的玩具。放在玩具杯，等一下我先拿去给你们看。我加料的，放一个豆，我已经爆出来了。这玩具杯，这个，你看谁动出的？看，咦，有水哦！看这可以擦脸的嘞。骗你们的啦，会擦脸的，来擦手，那个还有皱纹，因为我很厉害做。我每天家里都是有人跟我抢这个的人，我一直都很忙然后又有很多人然后又拿回家擦你看，哇，很美哦，很多人来哦。今天是个不好生意，音乐可以休息，有人来，明天要做了，明天很烦呐，明天那些客人呢？都像我把它皱纹了。你有看过 Bresson 的吗 ？Bresson 他每天都是整他奶奶啊，是跟我们聊天啊，是跟他二姐、大姐、奶奶、爸爸妈妈讲话啊，每天都是这样的整，然后又下。哇，这很恐怖哦！我看这个剧戏，我要擦我的皱纹。你是看我擦我的痘痘，它也会好的。再等明天就好了。假如啦，擦黑眼圈也可以。我没有黑眼圈，我要试看擦不了。擦干净点。那我擦整个脸，你看有光滑吗？还擦个眼睛。好了，擦了。哎呀，还没光滑。妈妈，有人可爱。我脱头发，很多人讲我脱掉头发很有美了，你看的。有些人讲我你很美。你看，擦这个巧克力的。OK， 我就拿这支鹿，玩具鹿，中间这个。我先给它冻住先。我们又回来了啦！如果很多人很想我做那个擦脸给它光滑个又滑又美丽哦，如果谁买我就有送这个，
有看过西门还是叫布达冈蹦？有时间就看这个戏看吧，布达冈蹦。而且我们还有送这个，还有送这一饼干呢。这个我不小心拿粘纸粘到的，因为我在野生买东西，然后我回家又粘了。如果谁要那个的茶泥黄黄那个，要几块都可以啦，免费都可以。哎，别，讲错了，20，不是20，11块啊，11块，他送这个的啊，不要，如果谁不要就不要买，如果要就买。如果硬的买啊，硬的买。如果今天影片就到此结束。如果你们喜欢这个影片，请点个赞，硬点个赞，硬点个赞，点啊！点到5万个赞啊，我才送他这个啦。OK， 拜拜。